朋友们好，这是一只斗彩将军罐，口沿刻掉一块，胎体上有5公分左右的裂缝。考虑到罐子与盖子的挤压磨损，所以决定采用镶嵌的方式来修复。先对缺口进行修整处理之后，在缺口里面做一个锯钉，将裂缝进行固定。因为镶嵌，特别是锡镶嵌，我们一般的骨架都是向外扒开的一个力量，这样在裂缝的上面起不到加固的作用，所以特意加了一颗锯钉，之后再进行骨架填锡处理。锉刀打磨出来之后，用划针去在上面划出原来的图案纹样进行拼接。完成后我们看一下效果。